冰箱上面的温度很多人都调反了，调反后呢，冰箱容易结冰，而且耗电量还增加。很多人呢都是认为上面这个数字零到数字七呢，如果把它调到零以后啊，就说明冰箱它是零度；调到七以后呢，就说明冰箱的温度是7度。其实这样是错误的，并不是说把它调到数字几，就是说明冰箱里边的温度是多少，并不是这样的。如果我们把它调到零的时候啊，冰箱它就会停机，就会永远不会启动了，这是停机的意思。如果调到七以后呢，冰箱它就会一直运行不停机了。数字从一到数字七，就是一呢是制冷效果最差，就是制冷效果最弱；数字七是制冷效果最强。如果我们把它调到一的时候，冰箱里边的温度是最高的温度；如果我们把它调到数字七，冰箱里边的温度冷冻室可以达到-20度，这儿是制冷效果最强的。我们一年四季春秋季节，我们一般把它调到3、4就可以了。像冬天呢，我们把它调到4和5，最多调到6，一定不要调到7。这个呢，就是冰箱的正确调节方法。